观众您好，我是李曙芳，欢迎收看今天的股市全方位。台北股市呢，在今天里面内外资的市场、集中市场、OTC 市场，大家的感受是大不同的。在集中市场而言，在今天里面是涨了151点 ，OTC 市场它却下跌了将近1%，下跌了1.96点。到底发生了什么事？那很多人就开始为这样的一个理由去做一个解释。他譬如说 AI 好，营收好，开高而走低啊，整个一个这个时间点，新台币升值，所以拉高龙头型的全资个股，而中小型的个股就下来了。好，那这个部分就是叫做拉东出西，是这样吗？真的是这个样子吗？好，我们等一下里面会把整个台北股市呢做一个完整的架构，来告诉大家为什么会有这样的情况。大家还记得曙芳在整个双十国庆之前提醒过大家，台北股市呢在之前它称之为复合底型。好，复合底型就是在箱型的下缘，你要勇敢的买进。好，譬如说半年线之下，你都勇敢的买进。那十月份的月线它会收红，好，那十月份的月线如果要收红，换句话来讲，十月份的第一个营业日，好，它的开盘指数点叫做16382，所以只要在16382之下，你去买，那你月线收红，是不是它的十月份的最后这一个营业日会在16382之上？所以你可以赚钱嘛？好，这个部分里面，它就称之为什么？它就称之为规划跟所谓反市场的策略。那整个复合底型箱型，好，这我说长期来看就是一个箱型。那复合底型它就是没有量，它用许多的 W 跟许多的 M 它架构而成的。好，那这个箱型的一个上缘，在极短线而言，我说月线它不是问题，它迟早都会克服。可是比较大的反压在哪里？就是在今天的高点，季均线，因为季均线扣的位置相对的比较高，所以它不可能一次克服。好，它呢就碰到了季均线。我说业内跟主力它是吃素的吗？它不是哦。其实一般而言，业内跟主力最差的一个事项，大概就是所谓的基本面。它最擅长、很厉害的一个部分，就是在技术面。好，所以在技术面而言，来到了季均线。那我们在之前跟大家讲的，我说季均线基本上而言，它就是一个比较大的反压。大家还记得我在之前跟大家讲的吗？好，然后在这种过程中，在之前，因为它 KD 指标是在低档，你可以偏多到交叉向下为止。但是整个台北股市呢，你在做我过程之中，你应该是重个股而轻指数，比较大的一个反压，是不是我写在这里？这是在季线。好，那在今天里面，台北股市的高点是不是就是在季线？那请问季线是向上还是向下的？它是向下的啊。那在向下的过程之中，你来到了季线之上，你觉得在双十国庆之前，也就10月6号之前买的这些业内主力，它会不会调？好，这是第一点。那第二点，整个公布9月份的营收，这些很喜欢我们说，我觉得我们台湾的投资人，或是我们台湾的法人，或是我们台湾的一些人啊，真的很奇怪，很喜欢做短，很喜欢做营收，对不对？那你现在10月10号一来一回来。好，整个双十的长假一回来，就是整个9月份营收要公布。那我是不是之前就跟大家讲，你在9月份的营收能见度最高的，能够出货量往上去做成长的，其实最明显的就是在 AI 嘛。所以在10月6号之前，大家都是卡 AI。那你来到了季线，你这样的一个反压，他们手上货最多的是不是就是 AI？ 那一般投资朋友，你是看到营收啊创历史新高，成长你才来追，那他们不就刚好？我说复合底型就是来自于反市场的一个策略，他们刚好就到了嘛。所以你在大家在怕的时候，我说大家在恐惧，你要贪婪；大家在乐观的时候，在贪婪的时候，你要谨慎。好，这就是复合底型。那当然。
然在今天里面来到了季线，你就是要谨慎。可是你需不需要一定像之前一样反市场整个卖掉？需不需要？我个人在这边里面来帮大家去做解读，我认为这一次不一定这么需要。好，也就是说过往里面它是一个复合底型，你的季线上面你就是要卖，因为它还是会下来，来到箱型的下缘，而且呢还有机会再破前低，因为它是不断的有 W 跟 N 所集合而成的嘛，对不对？可是在这个时间点，我们要知道今天的成交量，看一下3589，好，3589亿，它有没有超越过我说的3300亿？答案是肯定而超越的，好，肯定而超越的。那既然它超越3300亿，就告诉你复合底型不再存在，好，它不再存在，也就上上不上去就是季线，下下不来就是在16200点附近，大概就这样子，好，在一个狭幅的区间。可是，在今天它出现了3500多亿，它超越过3300亿，那就告诉你这个复合底型它不会存在了，好，它不会存在。那既然它不会存在，那我们就必须把整个台北股市重新做一个规划喽，好。第一个，它出量的改变，它复合底型，它代表什么？以前它是有可能再去做破低动作，像这个低点，这个低点比这个低点低嘛，大家就以为是 N 又没事的，又以为是一个 W， 这就是复合底型。但是到今天它就结束了，它结束的一个原因是它今天的量能上面它超越过3300亿，它超越。那第二件事情，你的 KD 指标现在到高档了吗？你还没有，你现在是52:68，你不用过度的紧张，它还不是在一个高档的一个区间。假设它今天是到一个高档的区间，你还要过度的紧张，那今天它不是。所以它今天主要的原因是在之前大家都压 AI， 九月份的营收一定好嘛，对不对？那一定好的过程中，你压得多，然后开出的九月营收的确是漂亮的，那手上货越多的呢，内资就被倒出来了，内资手上货越多的就被倒出来，它是很正常的一件事情。好，所以在这种过程就是业内主力的反市场。但是在今天里面，第一个它是出量的，第二件事情它是来自于新台币是什么？本来在这种过程中它是由贬转升，由贬转升嘛，新台币像现在是已经是升值。那假设在这种情况之中，那就要去看哦，你的外资是不是持续的台币能够持续升值？因为在这一次，大家说啊，整个内资会害怕，内资为什么会害怕？因为除了我刚才讲的反市场的一个操作之外，因为九月营收好嘛，哈，龙头型的全资个股因为新台币的升值而开始上涨，美国公债殖利率它开始下滑，那因为Fed的某些人认为你现在的长期基础利率已经这么的高了，你不需要再度的大幅的升息，所以美国公债殖利率就下跌，代表美国公债的价格就上去嘛，所以造成美国的股市就反弹。那现在大家又有在讲说，第一个我已经跟你大家解读了 AI 不是营收不好，你自己去看营收有不好吗？没有不好，是来自于它的筹码卡位的越多的它就涨不上去，开高啪，我们台湾有 44%， 就 44% 都是做短，你开高刚好业内主力反市场你就下来了，然后刚好有人呢后知后觉者才要去追，不晓得反市场的操作的策略去追的人，又有44%的人就会卖出来，那你就啪你就又下来，所以啪啪啪这样子下来就造成了什么人气上面来讲的溃散。更何况呢，我就跟大家讲过，我说九月份的营收 AI 伺服器是没问题，但是 NB 它刚好因为暑假你返校需求结束，跟着 AI 要出货之前，它这中间 NB 的部分它是有空窗期的，因为 AI NB 要到第四季才出来，七月八月是暑假的返校潮，所以它九月刚好是空窗。另外一个车用电子的部分，美国是不是现在在罢工？
所以罢工也不一定都会好，所以才会造成九月份的营收有些不如预期而杀下来嘛，这个部分。所以我跟大家讲的意思就是说，你要知道在这一次里面它的复合底薪你出量就是改变了，那你出量的一个方向请问是向上还是向下？那你一定会跟我讲说集中市场向上， OTC 市场是向下，答案是对的。好，所以就告诉你说这个盘呢其实拉回是要找买点，因为你的下档支撑会越来越强。那为什么要这样讲？因为台北股市还会震，季线有反压嘛，五日均线的正乖离是很大的，它还是会震。看到五日均线在哪里，黄色这条线是五日均线，你只要乖离太大它就一定会震，所以它会短期压缩在这里，可它低点会越垫越高。所以拉回要不要找买点？我的告诉你的答案是要找买点。从哪边可以去做证明？这是周均线，周线的力量是大于日线。大家还记得我之前跟大家讲说台北股市长多架构没有任何的改变，2024年17463会过，我到目前为止我都没有改变我的看法。你来看我为什么跟大家讲说第四季的台北股市是倒吃甘蔗是好的，你自己看它的周 KD 有没有交叉向上，周 KD 是交叉向上的，它的级数它的力量它的空间绝对是大于日 KD。 所以你只要保持到我刚刚讲的这种想法，那你在面对台北股市今天大家趁着利多开高走低 so what， 那你就不过是业内主力的手法而已嘛，对不对？那尤其是他们现在这个手法就是来自于你的筹码面上面的问题，谁买的越多那档股票今天就杀得越深，或是你的营收不如预期就杀得比较深，就它就是这样子这个情况。那我就跟大家讲说，那你这个五日均线你正乖离扩大你震荡难免，但是因为你下档的支撑是变强的，所以你还是要分批低接。那新台币能不能够持续升值它就很重要了。假设新台币持续的升值，外资在管你的季线吗？它不管你的哦，外资没有在管我在讲的业内主力台北股市的技术面，它只管你的台币升值，我急的是每礼拜啦。所以龙头型的全职个股今天转强，你新台币如果还能够去做续强，那这样的一个过程对指数的空间跟季线的反压时间就是你最好的朋友。为什么呢？你来看现在的一个季线的反压是在这里，一定会有问题。为什么十二月份我看的比较好的一个原因，就是当你在十月份十一月份十二月份下来的时候，你的季线还有反压吗？你的季线就没有反压了，而且库存的调整也完成，整个2024年的看法上面也会偏向乐观。所以在这种过程之中带你的季线不再扣高的时候，时间就是你最好的朋友。你现在扣最高有压没有错，但是你拉回找买点，它一段时间之后它终究会扣这一段，你的季线就不再是一个反压的过程。所以你新台币能不能够持续的升值，第二个重点为内资，今天被内资反市场，人是内资杀的，对不对？内资杀的，那你现在的反市场是因为五日均线的乖离很大，他很清楚五日均线乖离很大一定震荡在所难免，他也很清楚投资朋友呢他会害怕看着指数在做会追股票，今天追他倒给你，而你明天怕了啪看他会不会反手再买回来，就观察内资。那现在里面的台北股市复合底型他已经改变，要记住我今天说的，你的下档的支撑它是会转强的，所以拉回分批找买点，我的看法是没有改变的。记住我今天说的，周 K D 已经低档交叉向上了，它的空间、它的力量是大于日 K D。短期这一段时间，季线之上难免有反压，但下档的支撑既然是越来越强，那你拉回要找买点。你拉回要找买点。至于大家在讲的中东的问题，像哈萨斯跟所谓以色列的问题，我就跟大家讲所有的很多世界上的问题就是美国制造的啦。我讲白了，从川普时代就一直在制造，这一次的拜登也一样。那为什么呢？因为这就是宗教的问题。中东的人信回教，对不对？那美国很多人信基督教跟天主教，那你天主教你本身来讲，耶路撒冷就是他的圣地嘛，就是耶稣诞生的地方。那问题是，你的加萨走廊就是回教的圣地，
你今天你的川普你要讲加萨走廊好属于以色列的，好，你现在美国你要大选了，他们不适时的反扑啊，不然要等到什么时候？那你美国在这个时间点，就是说你要军援以色列，美国本来就是跟以色列比较好，什么叫军援以色列？这是一定的，好，这没有什么好讲。可是我给大家看一件事情，假设这个问题，好，是真的战争，而不是宗教战，宗教战这一辈子都解决不了，你了解我意思吗？永远都解决不了，因为加萨走廊就是回教跟天主教圣地，这不会改变。好，那在这种情况之中，如果有那么大的问题，大家看一下，这叫布兰特原油，你的油价早就要喷出去了。为什么跟大家讲说费德他改变主意？我说，当你在上个礼拜有看我们的节目，我就跟大家讲，当你的油啊降到一桶90块钱美元以下，那叫核心物价指数，油只要降到一桶90块钱美元以下，通膨的问题就不是问题。果然费德的一些的委员就说，哎，不用再升息咯，本来11月份是铁会升息，好，最后可能最后一两次，可是现在不一定咯。好，那你现在你来看，你家如果中东的问题，哈萨斯跟以色列它是很大的问题，油是没有涨跌幅的呢，它会只涨，它是会在这里，之前高点在这里，看到没有？这就之前为什么11月份要升起的原因。这一次有加萨的问题，你哈就是加萨走廊的一个问题，以色列跟中东的一个战争，油价在这里，他就告诉你不是问题，不要被市场所左右掉。如果是问题，美国股市昨天会大涨，不可能的事情，没有人那么笨。那只是我们台湾是浅碟的市场，真正的问题是出在内资的操作反市场，真正的问题就是在出现在筹码上面的问题，好，你搞清楚了就可以。所以在这个时间点我的看法不变，我刚才已经跟大家讲，从技术面而言，第四季是倒吃甘蔗渐入佳境，十月份的月线是有机会收红的，好，那现在只是在时间上面的问题，季线还扣高，问题是你的复合底型既然今天打破了，你的拉回就应该要分批布局，迎向2024年之前最后一季最好布局的时间。所以越来越有钱中秋圆满计划，我就跟他讲，我会在这推出这个计划，并不是说我是一个死多头，或是我每个月要推。我觉得这边真的，我在之前就讲，十月份真的就是一个很好的买点。你看到今天，你验证出来，熟。那我就跟他讲说，现在不是只有十月份的问题，是12月份会更好。那你为什么不好好的把握？但是我也跟大家讲说，因为复合底型它已经结束了，下档的支撑是越来越强，那我就要告诉大家，越来越有钱圆满的计划，让你2024年成为赢家的计划，让你拥有最长的会期，最优惠的价格，只要付一半的价格享受最长的会期，署方陪你到2024年，这越来越有钱的专案我要倒数计时，因为最好布局时间就是现在，好，你不能够去把握复合底型最后的压缩期，那你再过来又涨上去，你要怪署方我了，好，那所以我所有的事情我喜欢讲在前面，好，今天复合底型既然它已经结束掉了，下档的支撑是越来越强，那最好的买点不就在最近？如果还有压回的时候，因为季线还是向下的，它还有压回的时候，不就是最好的买点？你要跟上我们最好的买点，享受最长的会期、最佳的价格，只要轻轻松松负担少一半，搭配波段跟短线的投资朋友，一笔的资金双倍奉还给投资朋友，那你就好好把握越来越有钱圆满计划最后倒数计时的时间，跟上署方在盘中的操作。那我们进段广告之后，再针对新的个股来介绍给大家哦。你好，欢迎回到股市全方位。在今天里面来讲的话，我们介绍一些的个股，我觉得这些的个股上面来讲都有几件事情它是好的事情。第一件事情，它的股价呢不是高高在上，漫步在外太空。那我刚刚有谈到整个一个周线上面而言，你可以发觉到它们开始转强，也就是中长线上面它正在转强，短期之中它打出了一个底型，对不对？它打出一个底型，那这样的个股上面有什么好处？就是它有新开发的一些科技的产品，它有新开发出来的科技产品，譬如说它是可以弯曲的均温片、均温板，可以弯曲的哦。
像一般而言，我们说散热里面它分成很多嘛，有散热的模组啦，各方面，它居然可以做可弯曲的。那你可弯曲的均热板，你做，如果你做得到，那是不是你可以运用在很多的地方？不管是 NB 啦，不管是手机啦，你就可以运用到，或是你的散热，你本身就车用可以用到，你的电竞 NB 里面来讲话也都可以用到。那你九月份的营收是创下历史的新高。那你的第二季里面一季之中你就赚了3块钱，那你现在的第三季就明显的比第二季更好，那我觉得像这种个股上面它的价值就被低估嘛。所以我常常跟大家讲说，如果你真的觉得 AI 有些个股本益比太高，你就不一定要去追本益比高的。那但是你要知道，我们在当时候里面来讲跟大家讲的 AI，我说当时候在8月24号，我就跟他讲一堆的 AI 相关的概念个股，我建议你卖出，是因为当时候的电子个股盘中资金占比88%，有70%都在 AI， 那你就以个股之中明年的获利20倍的本益比，像广达大家是不是估13，你就260块钱以上，好，你自己去找卖点。那请问今天的广达，从我跟大家讲的10月19号之后。他们都比大盘9月19号之后，都比大盘9月22号提早落底。那你来看238的广达，你今天的高点是不是就260以上？他就买了一堆啊，就在等啊。那3231的伟创，在之前90几块，你今天的高点111.5。好，那如果大家都是因为营收而不是因为筹码的问题，那应该是要跌6669的伟影啊。那为什么伟影不跌？因为伟影就是高价，很少人能够买。伟影的九月份的营收比8月份更低耶，年减50%。那我说，那他在说什么？他的股价在说什么？那你自己要去留意嘛。这就是很多的时间点，你自己要去做留意。我说2376的技嘉，你自己也看。我说2376的技嘉，你今天来到了这里，真是不是都碰到一些解套线的卖？这是颈线嘛？如果你觉得它贵。那2377的维新金现在的股价呢？它的营收才在创什么？它才在创今年的高，而且 AINB 什么时候出来？第四季嘛，加上它有电竞的题材，它还有什么？它还有车载的题材，所以有很多的个股上面的选择。那你来看3036的文业，我帮他选这一波我们赚的，还是撑在高啊，因为 future 就是让文业明年来讲话可以多赚5块，后年可以多赚10块。就是很多的个股其实就是在你的选择上面而言，以及你的来来回回如何的操作。3017的旗宏是不是营收创历史新高？那你今天再去买它，是不是来到了这个高点？你不能看到营收创历史新高，你要在它低档就知道它会创历史新高，你才能够赚钱啊，这就是重点。所以我觉得台北股市在这种过程中，投资朋友你要去了解的是，我们不是在看新闻在做股票，而是告诉你说行情要怎么规划，署方如何去选择，你看到的都是有利多的个股。你要越来越有钱，就是要领先市场，你要越来越让你的人生圆满的财富自由，那你就趁着这个时间点加入我们越来越有钱的计划，你可以轻轻松松负担少一半，一半的价格署方帮你出，另外一个汇期是加倍给你，长线加短线，让你2024年提早财富自由。加入我们，跟上我们在盘中全新的操作哦。本公司与分析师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